上有一条航线飞了3次才飞过。它那个都有时间限制。因为它那指数到红色以后，那条就到红色。哦，一般航线自己的公司自己的那个，然后签下去之后就会扣飞航时数嘛，然后扣飞航时数他就开始算时间，那个他就开始算时间，譬如说有的任务是一个航线2个任务嘛，你10分钟，你10分钟以内要把这2个任务给就结束掉，如果没有结束就判任务失败，他任务失败，你那个飞航时数跟钱也拉不回来。是的。对。就是说只有一个任务的话，好像基本上都5分钟，5分钟如果说只有一个的话，对，是还对。如果你的任务里面其中有一个是完整起飞或完整降落的话，那个要摆比较后面一点，因为你要在滑行到起飞跑道，那个要时间。所以就是其他那个简单起飞或简单降落那个，先把那个任务先结束掉，然后最后再去打那个完整起飞或完整降落，这些比较保守。如果2个都是完整的话，那你就是看你要先依照紧急任务比较没有紧急任务先处理。对啊，没有紧急任务就比较不会有一些突发状况，就比较可以应付了。如果有突发状况，你就要少有的没